大家好，欢迎收看今晡日福喜女呢个节目。今日啦，大家咧上届嘛届咧，你今届裏邊吼來了三屆屆，你講太細來，係冇講三屆男人，係冇是係講三屆爸爸。見到帶來嘅東西係嘛屆咧，聲音搞嘅東西，係咪有一些神奇咧？大家咧不一樣，你今屆裏邊哦，提起屆咧上屆係了咗聲音搞嘅東西，同你講係從排音自己到嘅馬上嚟啉飲酒。大家好，我是瀛洲，那我是维次宝学习智能笔有木有木做文创的创办人。大家好，歡迎。睇你咧繞場嘅係天界裏邊嘅係你嘅親威榮。大家好，我是維揚，我是負責產品銷售跟推廣的人員。大家好，歡迎。睇你咧分享嘅係龔子麟。大家好，我是子令，我是負責設計的人員。大家好。歡迎歡迎大家大家來到福喜女的嘅節目同大家來打嘴鼓嗬。唔過基本嘅氣氛有一些怪怪嘅嚟講咧，因為會覺得說，我們現場做了一個3個大男孩，或是男人，或者是爸爸，然後這3個看起來呢，看起來嘅樣就會好像跟學理工很有關係的那種感覺。不過一開始其實我小介嘅係先從青島嘅我們說玩具、聲音搞嘅東西，所以我才覺得好有趣哦，竟然是由3個大男人來介紹這樣子。所以其實我們現場很多都是你們有木有這個品牌帶來的一些玩具，對嗎？沒錯。好，對，所以要不要給我們介紹一下？好，有木有這個品牌呢，其實跟我們所在的辦公的地方是有相關的哦。因為我們是進駐在桃園市青年事務局青創指揮部的進駐團隊。哦，是。對，那進駐團隊這邊呢，它有應該是說青創指揮部這邊有一個空間是創客空間，裡面有雷射切割機、有 CNC、有3D 列印機。是。那為了要能夠使用這樣子的一個空間，我們必須要去學習，學習如何運用這些機器。哦，那運用這些機器的一個過程當中，再加上在去年的年中，我帶着我們家小朋友去露營。哦，那他在大自然探險的時候，他抓到了一隻鍬形蟲。是，那他很開心的跟我說：“爸爸，我要把這隻鍬形蟲帶回家。”是，那我跟他說：“鍬形蟲屬於大自然的，那你不能帶回家。如果你想要鍬形蟲，爸爸做一隻給你。”好溫馨哦，有冇？爸爸。那後來回到辦公室，我們有想到說我用3D 列印，但是3D 列印做出來其實沒有那麼的有溫度。是。那後來我們才想到說，我用木板用鐳射切割做出鍬形蟲。那旁邊的這隻鍬形蟲就是我們做出來的第一隻昆蟲玩具，看起來好複雜哦，對不對？這一隻是，對不對？所以你看這個起心動念好簡單哦，就會因為你同生爺出去撩，然後生爺講爸爸我會把這個鍬形蟲帶回去，現在就有這個產品了，這種感覺好像變魔術哈，變魔術一樣哈，所以下次小朋友說爸爸我會馬上你就變出了黑暗有個感覺哦，有沒有這種感覺？基本上有。那其實這種感覺，其實小朋友也把這樣子感覺對其他的朋友說。是。他就說，我爸爸是個超人，是個英雄，我想到什麼他都會幫我做出來。拍手一下。請問另外2位爸爸有這種感覺嗎？會不會？有。也有，是不是？所以你看，因為他是因為孩子說爸爸我要鍬形，所以你們2個就一起努，你們。應該說你們2個跟他就3個人一起努力，然後就完成了這樣的作品。對，因為我剛剛有沒有在介紹的時候，我們就知道嘛，這個是你還要推廣嘛，對不對？有通路的跟問題，這邊就是比較是設計的部分。對，那這個東西很多設計應該也是來自於。其實是我跟瀛洲本身就是有從事設計方面的工作，就有興趣。那我們2個會經常，比如說看到一些新奇好玩的東西，那會把它導引，想說看可不可以變成木作方面的東西，對，好。不過大家有聽糖豆嘅充電係嘛？聽它是木做的，是。所以你看，因為亞有青島生意高嘅東西，其實佢可能不一定很環保。講食材白，必論講好。你去諾貝買東西嘅時節，有冇你買一定的東西，他會送你小玩具。大家有發現冇？啲小玩具都是塑膠的，對，充冇，而且生意高一下就冇嘅。
然后就丢掉了。那你丢掉也不是，不丢掉也不是，有时候家里会堆积青斗，是对，有时候慢慢对我们的这个生活环境里面就会累积很多这样的东西。所以其实你们在做这样的东西，我们说有木油，其实黑苏台为木质，所以你们的材质也是环保材质吗？我们的材质主要是用环保板材，因为我们一开始在制作的时候，我们有想过用实木、用原木，但是我们不希望说世界上有任何一棵树在为了我们的孩子而倒下，所以我们东找西找，找到密集板这样子的一个板材，它是用切下来的废木料、木屑去做高压胶合，做出来的2次的一个木板板材。那这样子的板材呢，其实当你拿回家玩到后来你不要玩了，那它其实回收或者是说掩埋了之后，它会自己分解。那对环境也不会造成太大的伤害。真的哈，那我来问一下，那你把这个锹形虫带回去给你的孩子的时候，他有开心吗？开心的睡不着觉。为什么这样问呢？做完爱尔莫呢？其实公司才发，为做完有的东西，为什么3个大男人看起来很稳的坐在那边，很像学理工的，但事实上好像又有赤子之心，因为他们是设计玩具的，对，所以你们带回去，你们都有跟孩子分享安永给玩具吗？有没有都分享？好，所以你们孩子都很喜欢。很喜欢。会一起玩吗？一起玩。会，因为我小孩子现在目前2岁8个月，他还不会组装，但是他看到说他会很兴奋，他一直问我说这是什么。2岁8个月会一直问爸爸要还买东西，已经这么厉害了哦。所以其实对你们来说，这样的一个设计，你们除了要自己组装之外，很高重要的事情是不是也是建立你们跟他之间的那种互动性，亲子互动？没错，因为其实以现在来说，有太多的玩具，通常都是一买回来包装打开，小朋友就可以直接玩。对，那像我们的一个玩具，我们待会会在现场组装一个小汽车。那这样子的小汽车拿回家，它是一块板子。那小朋友跟家长如何能够从这样子的一个板子上面，把每一个零件把它拆解下来，那再按照着使用说明书把它组合起来。那这个是需要比较多一点的亲子互动的时间。对，真的，因为小朋友就是在玩游戏的过程当中学习，对不对？好，所以维扬这边也有跟孩子一起组装。有啊，他现在就是在拼玩具的时候，他就会觉得啊，这是木板的部分，然后就可以自己去组装。那组出来各式各样的形状，他觉得非常有趣。对，很有趣哈。所以我们简单来分享一下烟囱有哪个东西，锹形虫嘛，对不对？这个是蛹鸭的嘛，虫嘛就蝴蝶，然后这个是小汽车独角仙，然后小汽车，然后后面那个是一个小小的飞机，对哈，要做一空内都就会动物也好，或者是小玩具，小男生最喜欢这种小汽车了，对不对哈？不过像这种鸦片空都就好看某空用，对不对？像那个有一个比较像盒子一样的东西，有桐花的图案，对，这是笔筒，所以也是。这边指定这边，我们就把一个，因为我们笔筒原本没有像大家现在看到的桐花，我们是针对一个某一次客家的一个活动，然后我们把桐花加上去，对，旁边的桐花杯垫也是这样衍生出来的。桐花杯垫，不过太太有看到，当然钥匙圈，不过会不会那个东西我真的很好奇，这个看起来像是照相机又像是录音带的这个东西。这些东西呢，是因为我们。后来我们的商品延伸到有很多的办公族都很喜欢他会买一些东西摆在他的办公桌上。那我们其实有接收到这样的讯息的时候，我们就有在思考说，我们是不是有一些我们已经失去的东西，那我们可以把它跟现有的一个商品去做结合。那像现在特别像是大家搭公车、搭捷运最容易用悠游卡，那这个就是我们的证件卡套，所以它不是只是一个装饰品而已。哇，好棒哦！所以你看安永跟有一种比较复古的感觉，对不对？所以然后它又是一个卡套，对，然后它你戴着的时候，其实它不像以前我们那种塑料，没错，对，这种感觉你心情用起来的时候，你也会觉得比较心情比较心安，拿在手上也会有温度。那再来就是像。录音带或者是比较传统的游戏的摇杆，这些现在其实都不常见了。对，我们把这样子的东西再做出来，其实它可以让人家有回味怀旧的一个理念。对，真劲哈，因为大家会看到哇，现场有安多嘅作品，唔但像安永有些作品其实有同发嘅花在里面，大家就被联想到。
哈嘎抽毛。你看我现在手上拿着这一堆哈，看起来就是一叠木板而已，对不对？但是哈，哇，仔细研究一下，这个每个木板上面都有字。是对，这个是你们的一个文创商品，黑毛。对哦，这个部分是我们在去年12月3号。台北市客委会办的客家收冬庆的活动，是我们跟客委会协助来做合作做出来的商品。真劲吼，来看看到你黑唔黑客家，你估说看那时间做的练习，讲客家话。请问一下这个子令跟维亚啊，你们有没有学到1-2句客家话？基本上我们在制作这个时候会边看边学，那我觉得太棒了。我基本一开始讲就会太家好嘛，大家好错不错？哦，那这边其实就会有，因为像这边讲你黑唔黑客家，你就会。学习的一种，不过当上面会有很多意象的一些图腾在里面啦，比如说秋亚这种土就挺有意思哦。这个就是我来考一下这个子令跟维扬，看他们是不是真的有用心投入在这个客家地度哈。这边讲客家八音，客家的八音，所以当时你在做这个时候，你有稍微了解一下吗？有吗？就是一种我有稍微去了解一下，是好一定要这样回答的嘛，好对不对？如果你要真研究黑客家八音哦，就会看到有人碟就是矮显的呀，对不对？哈，你在胡琴，然后吹唢呐，然后敲锣，对，那这就是一个意象。所以他可能会看到过，这只是一个小木板，其实你可以按容易，它其实展开之后，它可以拼起来，对不对？好，所以它就可以一块一块这样子拼起来，对不对？然后就像刚才大家在画面里面看到一个变成一个完整的。一个大拼图是，对，所以它除了装饰之外，也是实用性的话，单一一个你可以让它变成杯垫，那4个拼起来可以变餐垫，餐盘垫，那拼成一个大的12个拼起来可以变成大的自己用的餐垫。对，然后拆开来可以干什么？拆开也给小朋友练习一下上面的客家话，对不对？然后又可以就是做父母的也好，跟孩子们沟通的时间就会你还买东西，做一同大家的分享哦。所以大家要买东西，按设计做咧少该聊下，你等下就总来讲。东方姨走在绕墙的上改爸爸、上改nam英，3个爸爸，3个男人，3个有赤子之心的大男孩，雷都鸦片同太尬的分享。真的，我觉得这个是要很有热情、很有想法才能够做这样的一个东西哈。很高清有意思，我们讲说这是跟孩子的互动嘛，对不对？好，所以我们这一位爸爸就现场就直接带了一小块拼图，是不是？对，你可以先立起来给我们看一下，这是一个还没有组装的小拼图，这是原始的。小朋友拿到他会有这个拼图，跟一张说明书，那他就会很开心、很好奇的问爸爸妈妈说：“这要怎么动？”对，然后爸爸就会说：“我不会啊，你自己想，可以吗？”对啦，我是这样子。你是这样是不是？然后就给小朋友摸索。对。所以你现在要帮我们组装吗？对，我现在试组装给大家。小朋友其实我们这个木板看就是拼起来，他轻轻一压就可以把它推下来了。很简单。对，没错。所以其实也有难的版本，较难嘅版本，也有较简单嘅版本，做两讲嘛。就黑讲你讲矮一口是会简单的呀，对不对？你怎么可能一下就叫我拼锹形虫？什么天难嘞，对不对？目前最难的是独角仙。真的。可是那小爱莫一嗨，对小朋友来说，你让他拼这种很难的，其实他应该，其实我觉得，其实我们讲互动逻辑，其实是专注力耶。没错，对不对？其实小朋友有的时候，他想要做一件事情，或者他想要得到一个东西，他会用尽他自己的全力，去把它去完成它。对，像我的小朋友，他一开始拿到小汽车的时候，他问我说，他其实是请我帮他组。一般来说会按照嘛，但是我跟他讲说，里面有说明书，有图片，那你就是看着一个一个慢慢组合。是。那他第一次组合，他花了大概接近40分钟。他那一次是组合什么产品？小汽车。小汽车。对。那后续小汽车组合完毕之后，他拆开来再组合，再拆开来再组合，是完成一次只需要3分钟。哇哦！而且他会拆开再组合，拆开再组合。你看他其实喜欢。也轻松一道，没错。我每次都会按容易，因为亚给小朋友公司采访，看电视呀后，滑手机，看平板、天诺啊买东西，他可会知道哇，你知道那是一个速度很快的，为什么？因为一下子有兴趣就看，
我的意思是说，他们对于那个影片的吸引力，其实并没有让他们会培养，并没有培养按钮给专注力。是，他们就是觉得很娱乐嘛，轻后 sale 嘛，啊，看一下，哎，不好看就按掉，不好看就按掉。对，可是我发现回到我们说比较原始的，让小朋友玩东西的时候，按钮给组装给勾场，真眼可以皮用给专注力。是，对，然后在这中间，其实我觉得专注力的培养会影响他们接下来未来对于很多事情的发展跟想象。所以其实像刚刚主持人你所说的，电视、平板、手机这些，在我们家都没有给小孩。所以你们家就只有这个。我们家就只有就拼图木做的商品，然后再来就是我们会陪他玩积木、看绘本，就这样子而已。玩积木、看绘本。那维扬有跟进吗？还是像我带我小朋友的话是，我会习惯带着他，因为我们现在周边的产品都大部分是属于被动式的学习，就是说他跟我们讲什么，我们小朋友就变成一定要听他的，他变成说我希望他小朋友是可以自己去思考东西的，所以我们有木有的部分，他在做的时候，他会去动脑说，哎，这要拼哪边，这可以组起来是什么样子。那我们在家长的过程中，我也可以看着小朋友，哎，哪边不对的地方，我们一起来弄。对，那这样就会增加我们亲子的乐趣，也是相当有意思的。而且你会吃到小朋友组装完毕，会不会觉得他们很有成就感？不要讲小朋友，像我，你现在叫我去组装这个组装完毕，我应该觉得好有成就感，何况是小朋友，对不对？是，所以像我们家小朋友，他还有更多的创意，像我们刚刚看到的桐花的笔筒上面的图案，是他拿着小小的水彩笔涂上去的。哦，真的吗？对，你说的那个桐花的那个图案，对。哦，所以你们家小朋友还会自己有这样的一个？他喜欢画画，喜欢捏陶。哦，对。你们家小朋友几岁？刚满5岁就会做这么难的事情了，所以你看这个很有意思。真的，我在按斗给问题给时间，我们的那个指令很认真的在拼，对不对？可是我跟你说，没有他有我们讲什么，他有点头哦，他一边拼一边说抽，而且其实我刚才有偷偷计时，我就看起我用去斗给时间，我就知道，我就敌那是不是他设计的，因为他就变。他是不是可以拼得好快？哎，你真的速度好快哦！你这个不是摄影的速度啦，你这个不是小朋友，你这个也不是爸爸的速度，你这样是专家的速度。其实这个我拿回去给我儿子玩，那他因为2岁多嘛，他不会煮，他就看着我煮。是。煮完之后他会在那边溜，那他会问我说有车子，他会跟我讲车子有轮子才会动这样子，所以我会觉得就是他这么小年纪就知道说车子需要这样子去动。所以是观察，对不对？所以就变成说你在煮的时候，虽然也可以摊饮碟粥，而且很难。你跟森爷在旁边看，2岁多在旁边看，他就会说爸爸也要有灵哎，才可以移动，对不对？所以很快他看完那个小汽车，他等于是对那个东西有更进一步的认识。没错。好，所以你们接下来会一直持续的去。发展按斗给身影高给东西，接下来，其实我们会去看，以目前来讲，小朋友比较喜欢的商品会走哪边。那像我们最近算前天，我们也做出了一个小飞机。哦，对，那这个飞机也是我们也知道，大部分小孩都会喜欢的。是。那甚至我们也有做一些，他可以试着要尝试去做一些，他可以随身携带、随身带着走的小玩具。对，你的意思是讲，迄都好搞上课的时间，下课的时间，迄讲上一搞就搞这些小拼图，就按你感觉。没有错。哇，像刚才主持人手上的这样子的一个拼图，我们有做1/3的大小的。哦，因为这个比较大，对，因为这就从杯垫给按台给尺寸嘛，对不对？不过你会做比这更小的，对，更小的，那就是我们目前杯垫一片可以拆成9片。哦，这样子一片可以拆成9片，对，可以让小朋友可以随时带着出去就拼图，对，没错，哇，真的很棒哎哈。其实基本上唔单单会收给按用做给玩具听哈，其实还有一个很特殊的东西，是，我觉得这个东西哈，跟我们现场的这个玩具哈，有点类型差异很大哎，没错，对，然后我就很意外说。这3个人的脑袋瓜里面在想的事情到底是什么东西？不过，跟我黑马概念是一个笔，对不对？在这个指令很认真在拼这个小车的时候，我们赶快来看一下这个也是你带来的一些笔。没错，它就是一支笔，它是一支能够预防小朋友近视的笔。
这也太特别了，预防小朋友近视。太卡微小黑蚂蚁死呢？为什么呢？因为公司才发哦，你看哦，先从3个纳米都有戴眼镜啊，我也有，我戴隐形眼镜，故说我也贝尔斯马该，我们大家都有近视嘅问题。对，所以现在的小朋友公司才发近视嘅问题比以前还更严重。以2011年的统计，台湾的卫生署这边的一个统计，全台湾近视的人口已经达到80%，那已经是全球之冠。那18岁以下近视的学生，近视比例高达85%。是。对，那我自己本身是深度近视，我近视1200度。是，所以呢，你看哦，以给想法给公来1200度，真的是高度近视。给公这个笔是可以预防近视的一个笔，听起来这样轻神奇。我们就来先看一个小短片，让大家来了解一下还买东西。所以，鼓手给来看一下。你是不是显近视？你是不是显近视？你是不是想近视？你是不是想近视？防近视智能笔，它不是一支普通的文具笔，我们在笔身安装了多个传感器，及时监控握姿、坐姿距离、环境光线以及使用时间，纠正错误时缩回笔尖，无法书写。好，亚洲黑基本一个短片，看过后就会知道有一些了解，就知道什么是智能笔。够，这个要好好的介绍这支笔之前，我们先来掌声鼓励一下现场的小汽车。你组装好了，它是一台小车，好漂亮哦！跟我在你们现场带来的小汽车某空庸。这是另外一个，对不对？一个是汽车，一个是卡车。是，你这样子好像说我很没有智慧，我分不清楚这个。你看，这个是一个小卡车，大家有看到吗？这个喊灯营销，然后我在想说，可能你组的是这个，结果不黑，故说你这个是小汽车，然后一个是小卡车，不一样，很棒。而且你知道，你刚刚花了大概就2-3分钟的时间。其实我没有在对，但是我要说的是，你这2分钟的时间就跟你的小孩的时间差不多，所以你的小孩速度真的很快耶，真挺可以请假哈，哇，真的很棒。你看安永给狗场，马上就一个这样，所以孩子们很有成就感。很刚重要的事情，我们已经讲过好多遍，一个训练，一个专注力，对，然后可以玩这个玩具，喜欢哇。谢谢你为我们带来另外一个小汽车，好，太棒了。对，不过我们回到我们智慧笔，你要帮我们讲一下吗？谁给一下？这个笔其实是我们在2013年的时候，我们就已经有这样子一个想法。那我跟我在中国大陆的伙伴，我们一起做研发，那一直到2015年，我们把这样子的笔的雏形，我们把它做出来。那我们也希望说，我们自己本身是近视，那我们不希望我们的小朋友跟我们一样罹患近视。那我们在笔上面又有很多的一个感应器，有光线感应，有距离感应，还有握姿感应，以及握笔的角度的感应。那当然还有使用的时间的一个监测。当小朋友在使用这支笔的时候，我手头上就有这支笔。那小朋友的笔如果握不端正，笔头不会伸出来。那他握笔的角度如果太高，它会有语音，对，有语音，有荧幕，然后还有灯光，灯光的颜色，蓝色是正确的，红色是表示说是错误的。所以讲起来，其实係佢當要智慧改變個到底係用英要智慧，用英用嚟聊下，常常嚟講。讲到又智慧改变，说真的，以前我小时候爱生影的时间，滚 sale 的时候，那个时候妈妈都会买一个好像可以矫正我拿笔的一个练习器。对对对，好。然后我们就套在笔上面，按就按用你拿，按就写字。可是其实你还是会不舒服，你就会觉得为什么有一个东西卡在那里？对，然后你可能觉得好奇心用一下，没有多久时间我就把它丢了。
对，然后那就按一下。你说我的握笔姿势是不是一定正确？其实到底要有多标准？其实当然每一个人条件需求不一样，可是还是有时候如果那个写字的姿势太过于偏离的话，是影响真的蛮大的。所以像这个刚才就讲说它可以感应，是对不对？好。我们其实像刚刚主持人所说的握笔练习器，是那到后来其实有一种笔叫三角铅笔，我们已经把握笔练习器跟三角铅笔结合在这一支笔上面。那其实，在我们小时候，有时候那个爸爸妈妈都会，当我们握笔握错误的时候，握比较前面，写出来就是写的字比较小，那妈妈就会说：“你写那么小的字是要给蚂蚁看吗？”对，那同样的写这么小的字的时候，其实对近视是会有影响的哦，因为写小字的时候，我的拇指会挡住我的视线，我看不到字哦，所以你会看很近，然后头会歪，抽，进动你下4个直接会按钮你，然后妈妈说太低了，对不对？那当我把我的握笔的姿势往上移的时候，其实能够挡住我的视线看到字的，其实没有任何的东西，只有笔尖能够挡到。那这个时候我的坐姿就可以端正哦。对，那我坐姿可以端正，相对的我就不会太靠近，甚至我不会趴着写。视觉的方式改变也可以调整近视的，减少近视的一个条件。是，我们可以用按用个笔就不会近视啊，意思你都用看电视有冇看平板的黑，不过就会至少是减少一个增加近视的一个条件。是，从某个声音用按用个笔，它自己会有语音嘛，对不对？它可以告诉你，对，而且你还结合 APP 黑毛。是。因为当我们家长在关心小孩的时候，我们必须让这个商品能够增加所谓的一个亲子互动。对，那这样子的亲子互动，如果说笔只是单纯提醒小朋友，你是坐姿不端正或者是握姿不端正，这时候其实家长并不会知道。对，这好像只能靠小朋友自己的意志力了。是哦。那当小朋友的笔上面收集到所有的数据，家长透过我们现在比较新的科技叫做物联网，我们让所有的物品都能够连上网路。那这个时候家长可以透过手机的 APP，那像以目前来讲，我们现在这个就是我们智能笔的 APP，家长可以透过 APP 知道说小朋友今天到底是我的一个握姿错误几次，坐姿错误几次，还是说我的角度有错误几次，甚至我使用的时间到底使用多少的时间。那我们有一些家长是属于比较好玩的，他说：“你们的笔真的对我非常好用。”有一天我回家啊，我就直接跟我的小朋友讲说：“大宝啊，我不是叫你5点半要写功课吗？为什么你到6点才写功课？”是，因为他连使用笔的这个时间，他全部都会记录起来。对，那当然他开玩笑说，这支笔是针对小朋友来做监控，但是我们其实更希望是家长能够更清楚、更有力的、有方向的去了解小朋友。那我们另外还有一个家长的一个回馈，他的小朋友是弱视。对，那其实我们知道，弱视在年纪越小的时候越能够矫正。对，那他在矫正，他一开始他跟我们讲说，我们的笔不知道对弱视有没有用。那我们跟他讲说，那如果是这样子，我寄一支笔给你，你先试用。那试用之后你觉得有效，那你再留下来使用。那如果没有效的话，那你退还给我都没有关系。对，那我们寄过去给他之后，隔2天他马上把钱汇给我们。他直接打电话跟我们讲说，你的笔对我太有用了，我完全不知道我小孩子的书桌光线是不够亮的，我小孩子的椅子其实是太高的。对，那他透过我们的笔，他可以知道说书桌的光线要再调亮，然后再来他的小朋友的椅子要稍微降低一些。就这样子一个调整，2、3个星期之后，他说他小朋友的眼睛原本眼睛离课本的距离是非常近，大概10公分不到，到现在拉开来可以到15、20公分。是因为它就是矫正写字的这个距离，这个书本的距离，还有环境嘛，什么光线也好，坐姿也好，这真的很重要因为以前我留下4个时间，真以为本爸爸妈妈按用纠正就很容易。不过当然同大家来分享就会讲，因为公共嘅時節要冇係要問嘅
讲亚基被按用个自闭的功能啊，就讲你按用去监控拜托你还好可怕呀，声音看这跟我就说这个产品跟这个产品有很大的这个不同嘛，从嘛按用个干部就觉得哇，孩子们要自己做哇，你要专注自己玩游戏自己，然后这个感觉上然后会控制你，不过很有趣，魏阳说不是控制，是怎么样？增加。我们这个产品基本上就是可以让家长了解孩子在写字的一些环境状况。因为我小朋友乖乖写字，可是我不知道我的孩子写字是怎么样的一个部分。如果光线不够，那我当然赶快帮他多加一些光源嘛。那我的孩子写字是不是眼睛舒服一点？也许他在写字的时间就可以比较长一点，就比较不会那么容易累。那像这些状况，我们的产品，我们希望我们对我们的孩子好，希望可以让他喜欢这一支笔，用上这一支笔，那爸妈也可以觉得这样的产品是不错的。对，至少我对我的孩子，我有放很多的心思跟关心在里面。对，你真的是在负责通路这一块的，有没有介绍的今后有没有？不过俺会供给使节就会供，其实你会真正会控制声音的，你会监控，就是说其实是有一些地方我们可以稍微了解一下他的状况是怎么样，去调整给拱先，然后调整他的姿势也好。我觉得这个部分是我们比较聚焦的，没错，对不对？哈，因为它就是一个这样的一个智慧笔嘛，你们自己会用吗？我会用。两位有可能会用吗？当然会用，当然会用。我要在这边再讲另外一个观点，黑马的东西就会讲，大家有发现吗？亚哈因为天路给管黑，不受太嘎就某下司不太写字了。是。以前矮给年头呀，后也许3位的年代也是。我们那个时候其实哈口勾黑。真经有青豆给死一下，有冇？不过我的意思是，其实我给讲书黑暗用你，我知道真经会鼓励声音的做在下次就尽量来写。是，我觉得这真的是很珍贵的一件事情。没错。现在大家会打字用 ////，然后也其他嘅方式去打字，不过真经有青豆给你加写字，其实你唔记得。没错。黑某就会以前我们觉得看一个人写的字。去认识一个人，以前跟眼推啦，以前跟眼推按容易，不过因为亚哈的声音，你很少练习写字了，是，对，然后不会写，或者是写起来，像你刚刚讲比较不好看，不正，有没有太刚？因为以前跟你欣赏就会说你下次会正。对不对？好，我觉得这边我也来鼓励他，就会讲，除了你要矫正孩子们的姿势或是贡献感受青春的事情，他可以多练习。没错。你看你家里都没有那一类的3C 的玩具，除了玩这个，其他就写字也不错，对不对？不过是不是听说还有什么智能笔盒？是。智能笔盒其实是我们下一个阶段我们正在发展的一个新的商品。那这个智能笔盒呢，因为我们都知道，小朋友在上学的这段时间，早上8点半到下午4点半或5点半，这段时间家长跟小孩其实是失联的。对，我完全不知道小朋友在学校到底是在做什么，或者是说他是不是安全。是。那以现在来说，我又不能直接给小朋友一只手机让他带到学校。那有的家长会说，那我帮小朋友带一个安全手表啊。那但是也并不是每个小朋友都喜欢戴手表。就像我现在我没有戴手表，意思也是一样的。对，那但是我们有想到，每个小朋友去上学一定都会带铅笔盒。我们把简单的通讯或者是说一个定位的功能，我们把它做在铅笔盒里面。对，那同样的，再搭配上我们的智能笔，有智能笔、智能笔盒这样子的一整套的设备，我也可以知道小朋友在学校写字是不是坐姿不端正，或者是说他是不是有好好的用这支笔在写功课，或者说在学习。是。对，那甚至我们在更大一点的理想，我们希望能够运用现在最新的科技来守护我们的未来，守护我们小孩子。所以我们会从智能笔开始，到智能笔盒，那有智能台灯，或者是说智能音箱、智能护眼仪。我们希望建构出一整套的智慧健康成长系统。是。对，这个是我们创业最大的一个梦想。真的你看真经有凤凤哥
按斗给创业的朋友，对。然后今天他们带来的作品很有趣，有一个很科技的智能笔，按用给产品，不过也有一个我们觉得好原始的，就是我们想要复古的，我们希望可以回到最初的、最环保给按用给玩具哈，身影高给东西。故说整体，我觉得这就是记得有投入嘅热情也好，记得有投入嘅理想也好，梦想也好哈。在这边呢，真心请感谢上帝做的来到鸦片，是有个暗号嘅东西，真心暗自 say 好，我们要多练一下客家话。做得，真係非常感謝哈！聽下落嚟咧做馬介咧，做認同了。